欢迎来到朝气蓬勃，我是老赵。考试作弊我们都知道，在学生时期，老赵经常在网吧里泡通宵，根本不肯啃书。结果第二天老师要临时测验，一脸懵逼的我只能选择作弊。而我的作弊方式自然没办法像电影那样神乎其技，或者说我根本没有准备，只能拿书硬抄。然而老赵的作弊只是为了拿100分，而接下来出场的这位作弊要拿的却是真金白银的100万。1988年，英国电视台 ITV 推出了一档节目，叫做《谁想成为百万富翁》，只要谁能答对15道题，就能拿下100万英镑。You just won $1 million！ 这不比抢银行来钱还要快？这节目一经推出呢，收视率就像被打了鸡血一样，一路飙升，根本停不下来。巅峰时期，几乎60%的英国民众都在收看这期节目。游戏的规则和现在的有奖问答类似，规则就是游戏的答题难度由浅入深，每个选手可以有3次求救机会，分别是1. 询问现场观众， 2. 打电话给朋友， 3. 去除2个错误的答案。由于节目过于火爆，所以百万富翁栏目积累了大量的粉丝。粉丝们通过研究出题规律、答题技巧，甚至选项顺序都会反复琢磨。然而节目开播3年，也不过寥寥2人拿下百万巨奖。这时候呢，一位传奇的人物出现了，他直接让这个节目的热度进一步的飞升，同时也引起了轩然大波，蔓延至今。时间来到2001年，一位来自英国的陆军少校，全名查尔斯·英格拉姆，也参加了这个游戏。在这之前，查尔斯的妻子和大舅哥也先后参加了这档节目。别看查尔斯一副军人模样，憨厚可爱，以为他是一个武将，根本不会动脑子。接下来发生的一切，足以让他在百万富翁的历史上留下浓墨重彩的一笔。在这之前，为了备战，查尔斯可以说是下了不少的功夫，每天花40分钟对着机器反复练习背题，背的下巴都快脱臼了。终于在2001年9月1日，他成功获得了节目热作的机会。在第一天晚上录制的时候，查尔斯的表现一开始还算顺利，因为节目的答题难度是由浅入深的，所以第一题几乎是傻瓜送分题。例如，你会在哪里晾衣服 ？A. 衣服狗 B. 衣架C. 衣服兔子 D. 衣服猪。只要脑子没有泡的话，几乎都不会答错。就这样，查尔斯一连回答了5个白字问题，都不带喘气的。直到他回到第6个问题时，在加冕街中，奥黛丽的女儿是谁？突然，眼前的4个名字就好像天书一样，查尔斯一脸懵逼，只能选择第一次的救援机会，询问现场的观众。89% saying go, 3% Linda, 4% Sally, 4% Janice. It's quite high, it's very high, but it's your call. Fun. I'll go with Gail, yeah. We got there, £2,000. 好在现场的观众都给力，帮查尔斯解了围。要是给出了一个错误答案，那查尔斯下台还不把他们打出翔来。紧接着第7题又是一个黑洞，他毫不犹豫地选择了第2个救命稻草，打电话给朋友。England, Scotland, Northern Ireland or Wales? Northern Ireland。最终有惊无险的查尔斯勉强答对了7个问题，拿到了4000英镑的奖金。这里不得不提一下，百万富翁的游戏规则里是设有保命线的，分别设置在1000英镑和32000英镑。也就是说，超过了保命线的时候，即便接下来的题目答错了，那至少还有保命线的钱，不会全部扣除。由于时间的关系，第一天晚上的节目录制暂停了下来，剩下的题目要等到第2天继续进行。到了第2天，查尔斯便带着更强的自信走上了舞台。他表示说：“昨天晚上我太过保守了，不敢大胆尝试，这一次我一定要来一次大反击。”由于昨天已经用了2次求救机会，所以接下来的答题中，查尔斯只剩下唯一的1次求救机会。从第8题开始，查尔斯就直接用掉了最后的求救机会，险象环生的闯过了这一题。查尔斯面对选项，一脸懵逼的开始反复念道：“这个 B 还妹啊，这个 C 又是啥小啊？管他的，我选 C。”但结果他还是选错了。主持人询问他：“你确定吗 ？Are you sure？” 查尔斯犹豫了一下，突然改选 D， 结果居然对了。A1 or Craig David.
No, I'll go Craig David. Yeah. You just won £32,000. 不过在接下来的答题过程中，查尔斯的表现就变得越发的怪异。几乎每到答题的时候呢，查尔斯总会自言自语地读出所有的选项，然后给这些选项说出一番幽默的点评。看似随意的言语，似乎又隐藏着对答案的深思熟虑。在现场的观众都以为他在努力的思考，也都不以为意。但查尔斯总能在接下来的答题中，用这样深思熟虑的战法连续蒙对，几乎每一道题都能答得有惊而无险。Could be any of them, really. But I think it's cricket. But I'm not sure. But the reason I think it's cricket is £1,000. You just won £64,000. 就这样，查尔斯一路过关斩将，奖金来到了50万英镑这个线位。其实细心的你，在这个时候应该能发觉查尔斯答题的时候有作弊了。后面我们会直接揭晓查尔斯到底是怎么作弊的。终于到了最后的挑战，第15题。这个问题简直让人想捶胸顿足。数字后面跟着100个零，这个计数单位叫什么 ？A. Google B. 威震天 C. 千兆 D. 纳摩尔。I'm not sure. However, Charles, you haven't been sure since question number. I'm going to play Google. Yeah. Final answer. Final answer. He got this question. A number 1 followed by 100 zeros is known by what name? Google, Megatron, Gigabit, Nanomole. He initially went for Nanomole. He then went through his various options again. He knew he would lose £468,000 if he was wrong. He then went for Google, mainly because he'd never heard of it and he'd heard of the other 3. Charles, give me that check. £500,000. You no longer have that. You just won €1 million! 这个家伙居然又蒙对了。在当时，所有人都为他捏了一把汗。答对了15道题，成为了节目播出以来第3位百万富翁。虽然查尔斯答对了所有的题目，赢得了100万奖金，但节目组总觉得哪里不对，因为查尔斯明明是个学渣，因为考不上大学才去当兵，而当兵又是快当到 K 校才选择退役，但他却几乎蒙对了所有的题目，这也太逆天了吧！不过怀疑归怀疑啊，节目组也没有发现什么实质性的证据，也只能恭喜查尔斯，并且为其发放100万奖金。不过老奸巨猾的节目组还是留了一手，将查尔斯的支票兑现日期写成了9月18日，以争取更多的时间收集证据。然后节目组开始摇人，对整场答题的录像进行回放，反复筛查，并最终查到了查尔斯的作弊手段。原来查尔斯的作弊手段就是通过旁边人的咳嗽来验证答案。据统计，整场节目录制的过程中，现场共出现了192声咳嗽，其中15声来自于他的妻子戴安娜。A1 or Craig David. 另外32声来自于现场的另外一位候选人惠托克，而这位惠托克居然是一位大学讲师。其中最关键的是，这些加重的咳嗽声恰好在查尔斯正好念正确答案的时候出现，特别是19声咳嗽，几乎是在他答对题目的时候同时响起。But I think it's cricket. But I'm not sure. But the reason I think it's cricket is because I'm sure I've seen a print. 尤其是查尔斯在回答最后2道题的时候，嫌疑格外明显。临时改变答案的情况，甚至连坐在对面的主持人都不禁产生怀疑。I don't think I've heard of a Google. I mean, by process of elimination, I actually think it's Google, but I don't know what a Google is. So. That's sort of how we got to Craig David. Yeah, I know. 在掌握了确凿的证据之后呢，节目组这群老六在查尔斯即将兑换支票的前一天打电话给查尔斯，宣布奖金作废，并且取消他的获奖资格。
Mr. Ingram, we didn't meet. I am the managing director of Celador. Right. I think I should just get straight to the point. Yep. And effectively say what is a pre-prepared statement here. I have to tell you that we have suspicions from viewing the recording of last Monday's program and subsequently studying the tapes carefully that there were irregularities during the taping of the show in which you participated. Oh, good Lord, no. Because of that, I have to tell you that these suspicions have been referred to the police. Right. And thus, we for not for the moment will be airing the program or indeed authorizing payment of the check. Right. Yeah, well, I mean, you know, I completely refute that, obviously. Good Lord, I'm absolutely gobsmacked. All right, well, thanks for letting me know. Okay, thank you. Cheers, bye. 甚至在之后还将查尔斯夫妇和惠托克告上了法庭。虽然查尔斯坚决否认自己作弊，并表示自己根本没注意到这些巧合的咳嗽，但法院最终还是判定他们存在作弊行为，并判定查尔斯夫妇18个月缓刑，并罚款15000英镑。而另外一位候选人惠托克也被判处了6个月的缓刑和罚款。不管怎么样，这个咳嗽作弊事件至今都被人津津乐道。查尔斯夫妇即便在上诉过程中减轻了惩罚，但仍然背负着沉重的罚款和社会压力，甚至还被网友调侃成“咳嗽笑匠”的外号。那么问题来了，你觉得查尔斯真的作弊了吗？还是说这一切都是巧合？这背后还有某种不为人知的勾当呢？好了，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如果你觉得这个故事还挺有意思的话，那么赶紧点赞、订阅支持一下这个频道吧。青山不改，绿水长流，咱们下次见。